滿庭芳，漢上繁華，徐君寶妻。漢上繁華，江南人物，相為宣政風流。六槍朱戶，十里蘭銀鈎，一旦刀兵齊舉，旌旗勇，百萬皮酋長驅入。歌台舞榭，風捲落花愁。清平300載，典章人物掃地區優。行此身未北，遊客南州。破監隨浪何在？紅綢長，相見無由。從今後，夢魂千里，夜夜岳陽樓。